啊，点谁手机谁买单啊，随便点一个啊，点到谁谁买单。啊？不是，哪有你这样搞不按套路出牌的？那行吧，愿赌服输，我买就我买吧。老板，要不打个商量啊？今天这顿饭看能不能就先不买单了？啥意思呀？吃霸王餐？啊，没，就是我想用我的劳动成果来买单啊。劳动生活，但是我们这里又不缺刷盘子。我的意思就是说，今天的饭啊，由鱼来买单了，就不是我买单了，我拿鱼来换，怎么样？那行，那看看你的鱼。鱼还没钓呢，但是别担心啊，地方我已经找好了，就是明天一大早我就去，你放心，就是我绝对带很多鱼回来，这个不用操心。这样，我给你看我照片啊，就我以前钓鱼钓照片，我老牛了，你看啊，就是这我以前钓的大把是吧？啊，就有钓大青鱼的，你看啊，大连鳙的，就是我以前钓的很牛的，你看。他们那个是做啥子的？他说的是用鱼来换那个饭钱，他不亏钱。啊，意思就是说，就像那个我呀钓鱼那个视频。是的。那您看过是吧？我看过，因为我以前也特别喜欢钓鱼，啊，那还蛮好的。现在没得时间钓了，啊，那晓得。那以后看有机会就一起去钓鱼啊。好，可以。现在我们俩加个联系方式。那我。好嘞，小童是吧？那名字蛮好的。谢谢。我叫周公母啊，这个明天下午就把鱼送过来啊，咱们就这么定了啊。行，那我就先走了哈。拜拜。今天啊，一定要抢一个好钓位。你看今天这么早，大家都来了。今天是星期六啊，所有人都是一很大的受不了。老板是昨天晚上放的鱼，我们今天干他这个鲫鱼，干他个40-50斤啊，这样的话拖上来没问题。上次我们在这钓的鲫鱼开口挺好的，所以今天搞了点青春版过来。青春版就开个2杯吧，然后再补点颗粒进去。而水比大概就1比0.9吧，搞个2杯半的水就差不多了。好，然后以防万一，我们再补点颗粒，万一后面还要搞搓饵的话，可以先开点湿散啊，兼顾留鱼和搓饵。搞个1杯半吧，1比0.7，差不多。哦，今天啊还是没抢过这些老大爷，不得不说呀，他们常来玩的是真溜啊！你看着这圆圆滚滚的，真的是一点都追不上他们。今天还是要尽可能多的搞一些这个鲫鱼，所以线组呢用的比较细一点，1.0加0.4啊，希望今天能有所斩获啊。来了，我的开竿鱼总算来了，这得有20分钟了吧，朋友，好有劲啊，真是胖啊！哎呦，跑了。今天的主要目标啊，其实是鲫鱼。这个鲤鱼呢，它劲儿真是真的大呀，所以我用的线度比较细，一崩就崩断了。好歹还是溜了它这么久，也算是给我个面子。接下来可能要换粗一点的线组。苍蝇再小也是肉，虽然它不是我们的主要目标对象，但是能抓走的还是尽量都抓走。来喽，这次不会让你走啦，好朋友，快回来！没之前那个大呀，别去那边有水草。又来一个鲤呀，这上哪说理去？能不能叫你的好朋友来呢？今天可以下户了，第1尾，入户。开竿鱼算是有了，来喽！好大一个洞口，这着实是鲤鱼不错呀。回来吧！哎呀，好肥硕呀！好笑。哎，鲫鱼来了！我等你好久了。现在是风吹起来了，容养量也增加了，鲫鱼呢逐渐开始开口了。
我刚才连着上了2条鲫鱼，我觉得现在可以考虑对鲫鱼有一点针对性的打法了。但是呢，为了今天能够上岸，我觉得还是来者无拒，有什么钓什么。好一个黑漂！哎呀，别挣扎，马上送你下去，休息休息。好干脆，这搅了鲤鱼窝子了呀，好肥呀！这个鱼真是有点老战友的意思，受伤惨重了。哎呀，终于来了一个，还是鲤鱼。出水！哎呀，大是真的大呀！我是好朋友，你的鲫鱼朋友们到底去哪儿了？怎么这么久都没看到？哎呀，还是鱼啊！下去，快下去！现在是非常艰难啊，表面的这个风浪波浪啊，感觉就像在海上一样。前面上了几个鲫鱼之后啊，现在就已经开始停口了。整个钓场现在我目前观测到没有一个钓友能够上到鱼，真是太艰难了。来喽！哎呀，这么好的口没打到，可惜了。哎呀，虽然还没到时间，但是我们准备提前收了。今天啊，这风真是大，吹得太冷了。人都要吹傻了，你看对面这些钓友都已经撤走了，我也有点顶不住了，赶紧收，给大家看一看今天钓的货。哎呀，哎呦，又是满满一户啊！上岸吧，可能还差一点，但是换顿饭是绝对足够了，没问题。一会儿啊，直接拿到老板那边去，看看老板怎么说。哎，老板，我给你把鱼送来了。小童呢？小童怎么没看到啊？小童，哎，收鱼来了！来看看，来看看。这是今天钓的，还算行吧，还算可以，还算可以。哇，这么多我们也拿不完，要不你拿一下？不，这是我饭钱，我怎么能拿呢？对吧？这些都是我拿来换饭的，对吧？那一会儿让后厨就是做一个，然后我们一起留下来吃。哎，不用，就是我们平时钓鱼的都能钓到很多鱼的，轻轻松松，这些都不是事儿啊。这都给你们了啊！真的谢谢你啊，不客气。那个下次我要是还能再钓到什么别的好的鱼，我再来跟你继续换饭啊。行，那就这么说定了啊。行，那我先走了哈。好，拜拜。